上面的调料非常的真的充实，因为味道挂好哈。好不好吃就靠那个辣椒酱、辣椒油。那个辣椒油拌得好的话，好吃跟那个红油它有区别不一样哈，红油有区别不一样哈。啊，所以这个有点好吃，朋友哈。这个有点好吃。好不好吃？那个里面是包的菜哈，有各种菜，有好多样菜。我看有，我那个有12样菜，11样12样菜，再加点啥？加点花生碎，再加点花生碎，还加点啥？还加点馓子。什么叫馓子？你们晓得什么叫馓子吗？馓子就是跟那个麻花差不多，只是跟麻花不一样。再加点馓子啊！徐姐，你凉皮也是你自己做的吧？对头，我有面筋凉皮自己做的。我之前在四川做凉皮凉面，之前在四川做凉皮凉面，朋友。哎，我会做凉皮凉面哈。哎，我之前在四川在县城里做哎，因为我在那县城里头做土鳸鱼，我在那边做的土鳸鱼做土特产，所以说我就会做，晓得不？这些都是我亲手做的。红油啊，还有辣椒酱那些啊，全是我自己搞的，妹妹。没拿圈子过的？不晓得。啊？不晓得。开起就跑，你讲这个事。还有啥子没拿吧？啊？还有啥子没拿？圈子没拿。说大点嘞。我圈子没拿，还有没啥子没拿？还有没啥子没拿就好带起来，你莫那么凶，莫那么歪，晓不？啊，自己莫那么歪。哎，葱肉饼吗？要几个？要几个？要一个。吃这个凉皮卷。吃葱肉饼吗？吃凉皮卷。吃葱肉饼，吃凉皮卷。葱肉饼哈。啊，葱肉饼5块。装个葱肉饼。撒点面面有啊，你要有辣椒酱有，撒面面也可以。撒那个胡椒。有。辣椒不是海椒，我不要海椒。他啥子胡椒没啊？我晓得啊，有啊，这里啊。这个呀，撒到它就有味道。喷点就是不要海椒，我不吃。但是。好，好，你要一个吧？撒一个吧。哪个不撒吧？先撒一个去告一下的，啊。撒一个看好不好吃，然后再说啊。对，你莫撒到你又后悔了，又觉得又不想吃了，晓得吧？哎，你莫撒到又觉得后头又觉得不想吃哈。哎，撒到你要吃到你要开心，吃到自己喜欢，对不对？谢谢。马上给你妹妹的兄弟装一个。葱肉饼凉皮卷儿，葱肉饼凉皮卷儿。看一下我这凉皮卷儿，你们看着都有食欲啊，看着都有食欲啊，朋友。对啊，我的凉皮卷儿也好吃呀。看一下，这些都是我自己做的哈，喜姐做啥都是自己亲手做的。哎。没得任何添啥什么复合粉什么的，没得，全是都是健康的啊，健康食品啊。你们平常吃的调料、吃的材料，就是平常在家里头吃的那些东西，对吧？平常在家里吃的。葱肉饼、凉皮卷哈，葱肉饼、凉皮卷、凉皮凉面啊。这个卷得好，那一个没卷。要个卷凉皮啊？拿那个吧。拿那个大的还是拿那个？妹妹。这个像那你莫拿多的。好钱一个8块。8块。好吃哈，我的卷凉皮好吃，对。吃一个反正一顿饭就够了。谢谢。真的。对呀，他们也有。我觉得你的妹妹好像我们四川的妹妹哟嘛。嘿，我们原来在你们那儿。在哪啊？水果这儿干的。
啊，我是说好熟悉啊！我的个天呐！芥末呀，啊，芥末。可以。